这个电影有6个故事，一个画壁画的一个小伙子，一个警察，这样派出所的，一个医生，风筝啊，还有一老师，行，就先看我，别老看吃啊，我比吃的长得好看多了。一个送外卖小伙子，他又打拳，还有一个创业者。全球成功发射运载火箭的民营企业只有1个国家2个企业。如果我们这一发能够打成，那么我们会是中国第1个、全世界第3个打成运载火箭的民营企业。我觉得这个想想都有点小激动。这是一个主旋律的片子，一说主旋律就都，就是那样了。为什么一个县里的片子非得要拍成那样呢？我们就可以用另外一种方式去拍嘛，就有人味儿嘛，就是真实的人嘛。拍纪录片其实就是全是突发情况。谁也不知道那火箭会掉下来。请眨眼。他就是一个送外卖的一个小伙子，然后呢，他又打拳。一开始接触张方勇的时候，吃的那个火锅，那顿饭也得200-300块钱，但是他说他请我们。后来才了解到，其实他的生活状况并不好，每个月还借花呗啊什么的。除了送外卖，还要保证他的训练强度嘛。高强度的训练完以后，他女朋友跟他拔罐什么的。北京比赛输了，我们就回家挂面了。啊？北京比赛输了就回家挂面了，输了不就正好一起回家了？他住的地方就是跟北漂的很多年轻人一样。不得会，几百块钱的一个出租屋。晓得哟。对呀，我晓不得你吗？在这种状态下，还拿到了青年拳王。他不像很多年轻人一样去妥协，他一直的在尝试着用自己的一点点的力量去改变自己，去适应社会，去跟这个抗争。比46，2号裁判49比46，3号裁判49比46，获得一致性判定的是东方选手张方勇。我记得我们当时找了差不多80多个人物选题。01空间这家公司的创始人叫舒畅嘛，然后他其实是一个80后的年轻人，他的团队全是年轻人。明白。电池激活正常，4伏100正常。好晕。火箭第1级、1、2级分离成功了之后，大家好像还挺高兴的。但再往后就是看到了大家一些迟疑的表情，可能那个时候已经知道了，失败了，但是他还没有入轨之前，就算是自毁式的就爆炸了。OSM-11B 的火箭飞行试验失利。我是在新疆碰到了一个安徽人，他在那个地方待了9年，因为厦门大学的一次实习就喜欢上那片壁画嘛。毕业之后就想方设法的到了那个洞窟，开始做自己的研究。去了半年以后，他妻子也过去了，跟他一起在那儿生活。他不光临摹壁画，他还要自己做创作。在他看来，就是真正的传承，不是说我把这块壁画把它变成永恒，而是我学到了这个秋瓷艺术的技法，然后用自己的方式把这种绘画的风格传递下去。他让我很震撼的一点就是，他说可能在他有生之年都没有办法完成这件事儿，就可能这是需要几代人的努力才能把这种艺术风格将它提炼出来。过年我拍的就是李佛家的过年，他孩子打开门那一瞬间没认出来那是他爸爸妈妈。接回来了呀！
特别聪明，然后心里特别明白。其实他知道他爸爸妈妈要离开，自己心里倒是数日子的。爸妈走的时候，他还挺有礼貌的，再见啊什么的。但妈妈走完就一背过身去就开始哭了。正万岁不在，有很多人说，我们自己有的时候也会去说，因为有一点卖苦嘛。所以这次我就觉得比上次更好。有快乐，有失败，有期待，有痛苦，有失望，什么都有，很丰富，多好玩啊！生活是这样吗？你现在的情况很危险，你不可以星期一再来。宝宝的衣服也没有拿过来呀。宝宝的东西我们这里都有啊，你根本就穿不上你自己的衣服。我们拍的每个故事可以剪60分钟，但是这15人每个人就拍了2天、2、3天就结束了嘛。我觉得这个长短不重要，那拍10分钟你拿到核心的东西也就非常好了嘛。没有脚本，没法按照脚本，没有什么都没有。每天10个小时的工作时间，挑了5个月的素材，画面多一帧少一帧，这所有的这个技术细节我是非常非常较真的。就把那个沫也撇干净，上面的脏东西也撇干净，最后剩一勺清水，那是我们拍片子的追求嘛。医生就是要全心全意的为病人服务。我当警察呀，70多年了吧。52年入学，56年毕业，然后就留校工作，一直到现在。我们老祖宗几千年以前就是有一个航天的梦想，但是为实现这个航天梦想，真是一代人一代人做了大量的努力。你看我现在都88快89了，我这个记忆很差，但是该想的该做的我要下功夫。反正我为我自己的事业，我为中国拳击事业，后来来讲，我觉得我是尽了最大的努力。